在遥远的非洲和亚洲南部，生活着一种奇特而珍贵的大型鸟类——犀鸟。它们以头上明显的盔突和巨大的嘴巴而闻名，体长可达70至120厘米，因盔突酷似犀牛角而得名。全世界共有45种犀鸟，我国有5个品种。这些鸟类的生活习性和生长来源充满了神秘和传奇色彩。犀鸟的生活习性十分独特，其中最为人所津津乐道的是它们的繁殖方式。与其他鸟类不同，犀鸟雌鸟在繁殖期间会选择将自己的身体囚禁在树洞中，将性命全部托付给雄鸟。这种看似危险的行为，实则是犀鸟为了提高幼崽的存活率而采取的一种策略。在繁殖的特定时节，雄性的犀鸟会踏上一段寻找理想巢穴的旅程，它的目光四处游移，寻找着那个完美的树洞，一个能够给予它和它的伴侣安全、温暖和舒适的家。一旦找到了那个理想的树洞，雄鸟便开始了它的筑巢工作。它忙碌地收集泥土、树枝和其他必要的材料，将这些材料带回洞中，开始搭建它们未来的爱巢。与此同时，雌性的犀鸟已经悄无声息地蜷缩在树洞的深处，开始了产卵和孵化的过程。在这个期间，雌鸟会将自己的嘴巴和尾部伸出洞口，这样它既可以呼吸到新鲜的空气，又可以方便地进行排泄。而雄鸟则肩负起了外出觅食的重任，它穿梭在森林之间，寻找着能够为雌鸟和即将出世的幼崽提供充足营养的食物。犀鸟的这种独特繁殖方式，不仅体现了它们对幼崽的关爱，还反映了它们在生存环境中的智慧。在鸟类界，犀鸟的长相十分独特艳丽，这也使它们成为了猎人的目标。有人看上了它们漂亮的盔突，猎杀之后将头骨当作文玩，因此犀鸟的数量逐年减少，尤其是在我国云南地区，截止2021年，数量已经稀少至200至300只。犀鸟的生长来源同样充满了神秘和传奇。从幼鸟孵化出壳的那一刻起，它们就面临着无数的挑战。然而，正是这些挑战，使得犀鸟逐渐成长为强壮而勇敢的鸟类。幼鸟孵化出壳后，需要依靠雌鸟和雄鸟的共同抚养才能成长。在这个阶段，雄鸟和雌鸟会轮流外出觅食，确保幼鸟能够得到充足的食物。同时，它们还会用嘴巴将幼鸟身上的粪便和杂物清理干净，保持巢穴的整洁和卫生。随着幼鸟的成长，它们开始逐渐学习飞行和捕食技巧。犀鸟的嘴巴和脚趾结构使得它们非常善于攀爬和飞翔。在成长过程中，幼鸟会跟随父母学习如何在树枝间穿梭，如何捕捉食物，以及如何识别危险。除了学习生存技能外，幼鸟还需要逐渐适应犀鸟独特的社会结构。犀鸟通常生活在群体中，每个群体都有自己的领地和规则。幼鸟需要学会如何与其他犀鸟相处，如何维护群体的和谐，以及如何在领地内寻找合适的食物和巢穴。在幼鸟成长过程中，父母会不断传授经验和知识，确保它们能够顺利融入社会并独立生活。然而，即使幼鸟成长为独立的成年鸟，它们依然会保持对父母的依赖和联系。在犀鸟的世界里，家庭和亲情始终是最重要的。然而，随着人类活动的不断扩张和环境的恶化，犀鸟的生存空间受到了严重威胁。过度捕猎、森林砍伐和环境污染等因素导致犀鸟的数量逐年减少。为了保护这些珍贵的大型鸟类，我们需要采取积极的措施来保护它们的栖息地和繁殖环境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